夜市摊上的酸辣土豆丸子，很多人都喜欢吃。其实在家做也特别简单，只要家里有土豆就可以。首先将去皮的土豆切片，水开上锅把土豆蒸熟，然后给它压成土豆泥，加入适量土豆淀粉，揉成光滑不粘手的面团，就一块全部搓成小丸子。水开倒入土豆丸子，煮至全部飘起即可捞出，过一下凉水更 Q 弹。然后加蒜末、小米辣、葱花、辣椒面、白芝麻，浇热油激发出香味，调味放生抽、陈醋、蚝油、白糖，最后撒上香菜，给它搅拌均匀。一份酸辣开胃的土豆小丸子就做好了，是不是很简单？想吃你也赶紧做起来吧。